词穷了，够了。般配，不能误会。那这是我们的新龙门客栈的，就是老板娘，貌美如花。这个的词穷了。我是在想，这个是一个够了，貌美如花就可以。貌美如花，然后心思缜密，跟我们家庭差不多的，对吧？有相同的一种价值观的这个艳丽的红玫瑰，对吧？金镶玉，李老板。我身边这位呢，就是我们客栈的最帅的长草，我的搭档陈立奇老师。给你后期加一个这个，我讲的比他多吧？没有，我讲你就说一个长草。我这貌美如花，红玫瑰，是不是？够了。这个跟我们曾经一起的成长经历，包括我们两个对我们的剧的理解，对于角色的认知，包括我们从小喝同一口奶长大的，就是我们两个的理解上面，就是包括出发点上面，都是有一种非常高度的一种契合感。这个可能是比较特别的，就哪怕是并没有那么了解我们两个之间的曾经的一些成长经历的人，可能一眼看上去都觉得我们会比较更加的默契。就是因为可能就是台上的眼神的交流，它是真正就是有搭上线的，不是说是你演你的，我演我的，哪怕其实只是最后的返场这么一个，其实我们每一次的返场在后台还没有上来之前，我们也都有交流。这种设计也是舞台上的一种表演的需求嘛。我觉得更多的默契是来自于背后的这种不管是商讨也好，还是我们这么多年的一种对彼此的了解，都有关系。大概是彩排那天吧，其实是彩排那天，然后我就说抱一下，对，抱一下吧。然后抱了之后，就是大家哄堂大笑。其实那个时候导演还说：“哎，你们真搞这个呀！”然后我们觉得这个剧对我们本身的作为演员在这个舞台上的包容性是很强的。我们觉得在返场这个场合上是可以比较自由的发挥一下的，所以我们两个人就来了。我们在艺校5年时间都是单独的折子戏，就并没有就是两个人有交集的。就是我们在读书期间就是在各自努力着，毫无搭档，没有任何的搭档。就是到毕业大戏的时候，我们应该算是第一次搭档吧。那个时候步步惊心搭档，然后第2部戏也是搭档，那个《舞女拜寿》的时候，第3部大戏也是那个陈三两也是有搭档，但是其实比较少，都戏份都不多的。对，但是呢，在这个少里面就大家磕出了糖，就像一个最后一个《舞女拜寿》里面，东方花烛喜正上，就一个大红袍的结婚。在还前几年的时候吧，我们俩演这段的时候，就是下面有人说发喜糖，发喜糖，就会有这样的。我觉得更多的还是我们，两个人各自对艺术表演啊，或者说各自的这种方式很接近，然后呢也很像，就两个人搭在一块儿很和谐。我觉得其实是很欢迎大家磕我们这种舞台 CP 的，因为大家喜欢我们是对我们这种支持，也是我们的一种力量吧，让我们两个人能够携手继续在越剧的这个舞台上往前走。观众对于云霄而言或者我而言，他们可能觉得就是我的搭档可能是云霄，或者云霄搭档是我，他们会觉得我们非常的般配。怎么说的？可以啊，当然这是舞台上的般配，搭档和伴侣非常，这也是很重要的。就是在专业上面的一种契合度上面，就是我刚刚说的，我说其实专业上面的，就是大家能看到的这种默契，它其实跟我们的专业的认知的理解，它是分不开的。对，当然跟我们私底下这么多年的情感也是有很大的关系的，不能误会。学校里没有太多印象。第一印象，我觉得其实我应该是有的。我觉得那个时候的云霄还是比较小时候的，给我的感觉还是比较高冷的，就比较包裹吧。我只知道他那时候已经腿可以搬到这儿了，我只知道就是我们还没有学的时候，他已经就是这种基本功啊什么都比较厉害。
在校期间，我们真正的这种生活啊、专业啊交流不多的，我们都在各自在努力。对，我觉得他比较了解我吧，就是还是比较了解我的。就我跟他之间还不是那种所谓的闺蜜情，我觉得是属于我们两个沟通的时候是可以抵达内心深处的那种，反正就是对，在同频上面的。刚想说同频，对。我觉得我跟他其实本身个人的性格和脾气其实是不太像的，就是两个人是有反差的，但是我们在这么长时间里都有自己的改变，都用自己最好的状态在成长。对，还有一点，我觉得我跟他之间是互相欣赏的，是真正的互相欣赏的，包括他对于一个事件事物的看法，对于专业的理解，包括对于一切发生事件的处理，我是非常非常欣赏的。等会儿一个都不一样。谁是更卷的那个？3、2、1。谁？我想笑这个问题。从你这个第一个问题问出来，我就很紧张后面的问题。今天最喜欢的食物是什么？3、2、1。虾也算一个吧。桃子。好吧。食物，他说的是。你心里的答案是什么？他说的都是其中之一，没错。完了，云霄爱吃什么？下一个，云霄最喜欢的颜色是什么？云霄最喜欢的颜色，我想想啊，你可以问他比较喜欢什么，也别太醉了，我都不敢说了。最喜欢。最喜欢啥？最喜欢什么颜色？最喜欢不是最喜欢啊？对的，比较纯，这是心底世界的一份，对吧？没有，就穿艳丽的颜色有点显黑，就白的就不会出错。没有，主要穿红的不黑。他不能穿那种眉的、粉的。穿过吧？粉色。能。哦，能。如果休息的时候是会选择宅在家还是出去玩？我宅在家。最常用的比心姿势是什么？3、我很多哎。1。这还可以。可以。